因应新冠疫情进入高峰，基隆市长刘昌宣布，基隆市属高中以下学校从5月23号起到5月27号执行远距教学一周。不过家长如果因工作等因素，仍然可以让学生到校采取实体上课模式。有关于高中以下的这个学校哈，这个停课不停学的一个措施哈，我们决定从5月23号到5月27号原则上采取线上教学的一个方式来进行。那因为有许多的家长可能他没有办法在家里面照顾小孩，所以孩子还是要送到学校。那有关于这部分家长也不用担心，学校一样可以这个孩子让到学校来上课，那学校一样会提供实体的一个上课来这个照顾我们的孩子，所以这部分家长也不需要担心。幼童施打疫苗部分，在莫德纳方面，目前基隆市已经有38校完成疫苗施打，剩余4所国小预计在5月27号全部完成疫苗施打。至于外界关切的幼童施打 BNT 疫苗部分，刘昌表示，家长意愿调查表已经陆续发放，预计2周后进行 BNT 疫苗施打。有关于疫苗的一个施打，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 BNT 的这个通知单，还有疫苗施打的一些说明的资料，透过学校来这个转达给家长。那家长有1个礼拜的一个思考期哈，那我们会把这些这个意愿书把它调查完毕，收回来之后呢，会进行统计。那我相信大部分的家长应该是非常愿意让小孩子来打这个疫苗了哈。那所以大概我们预计最快会是在下个礼拜之后，这个意愿书收回来之后，我们就会立即在学校在校园里面来进行集中施打的一个措施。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。